最近吴磊和赵露思的新戏《星汉灿烂》正在热播中，该剧一播就收获了观众的无数好评。为了宣传这部电视剧，剧组很贴心的把现场花絮都放了出来，也引起很多网友和观众的讨论。从花絮中可以看出来，演员去现场拍戏的场面，他们都是开着房车到现场，主要是为了在中场休息的时候可以有个落脚点。吴磊却和其他的演员不一样，他每天都是穿着古装的衣服，蹬着自己的车去拍摄现场。网友看了视频后纷纷表示，林大将军这个骑自行车上班的日常简直太可爱了。到达现场后，还要在片场空地四处巡视，发现没有异常才钻进片场内部准备拍戏，生活气息也是很足了。还有网友表示，好一个林大将军，既能骑马也能骑车。说到骑马，吴磊和其他演员真的不一样，他是真的会骑马。与吴京一起拍戏时，他们所拍的镜头骑的都是真马。近日星汉灿烂剧组也放出了他与赵露思拍摄骑马的花絮。这段故事讲的是吴磊饰演的林不疑教赵露思饰演的程少商骑马，拍摄时两人骑在一匹马上，在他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的时候，吴磊就已经让马跑了起来。这时就听见赵露思疯狂大叫，等一下等一下，随后则是只有赵露思啊啊啊的大叫声，那声音真是空谷传响，哀转九绝。但是吴磊根本没有被这种声音吓到，继续催动奔跑的战马。当这场戏拍完之后，赵露思已经在马上吓得哭出驴叫，吴磊看他被吓成这样，也一边安慰他一边为他擦眼泪。原来是赵露思没有听到导演喊开始，所以他以为是马疯了，所以自己的反应才那么大，还奇怪为什么吴磊没有反应。在一旁的吴磊立马笑出声音说，因为我在演戏呀。这个马他哭了，我以为是戏的，特别真实。过了，你要回放了也贼丑，贼吓人，特别好。我没听到开机位，这个马疯了，特别好。我怎么可能会让马疯呢？因为我还在想你为什么那么冷静。因为我在演戏啊。事后赵露思还在回忆拍戏时被吓到的事情，并且表示非常害怕。给她补妆的化妆师都说，拍这场戏的时候监视器前的工作人员都要笑疯了。我一想我马上要杀青了。我们在这里真的笑这个笑就是一直在想知道你在演还是在看一下，一直不知道你是不是在戏。没有。你那个嘴我感觉都穿到胃了。张随后他也与吴磊到监视器前看自己一条过的片段，看完之后他也被自己的嚎叫声与吓到的神态逗笑了。还有一场需要脱衣服的戏，在开拍前一分钟，吴磊还在片场健起了身，这身材谁看了不嘶哈嘶哈啊，这是我免费能看的吗？等导演喊开之后，吴磊就迫不及待的要水喝，还说自己一直绷着腹肌呢。喝口水行不行？我能喝一口，主要一直在绷着腹肌呢。还有在一场公主抱的花絮中，赵露思前一秒还是大佬站姿，吴磊在一旁无奈又宠溺的看着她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眼神我是真的有磕到。正在路上走着的时候，谁知下一秒一阵大风吹来，披风挡住了吴磊的视线，在监视器面前的工作人员和导演都忍不住笑出了声。可以，就到这儿就完了，别动了，来来，原地滑，滑一直就摔下去了，还得跪下去。之后随着剧情越来越精彩，也有不少网友关注喊话赶快加更。还有网友说，能不能让吴磊打入腾讯内部，吴磊也是回复到现在就投简历。赵露思也说自己已经在编辑消息催更了，所以加更能不能立马安排上啊？我没办法上他手上太远了。你要不要有电吗？有地儿，但是有电我怕我操作不到，我俩都下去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